第四课，聊天。第四课，聊天。您好像瘦了。乐秋灯而有伞。哎，每天都加班，最近老胃痛。哎，日日的加班，只等点胃疼。要注意身体哟。常给父母去信吗？得注意身体，较有甲爸母写信。是的，每周一定一次。有，该礼拜写一封。您有兄弟姐妹吗？乐有兄弟姐妹阿伯。我有一个弟弟和一个妹妹。我有一个阿弟甲一个阿妹。那您在家是老大咯？下乐到来，我是老大。做大孩子难呐，我要挣钱给弟弟妹妹读书。做大件艰苦事，我着趁钱叫阿弟甲阿妹读书。您女朋友也是老乡吗？乐界男朋友卡是老乡。不但是老乡，我们还是中学同学呢。不但是老乡，我还是同学界同学的。那就更好了，可以互相帮助，相互照应。下里如何？宁可相互来，相互去。是啊，他妈妈要我多照顾他。是啊，因阿妈叫我着多照顾伊。补充词语，补充十个，谈心，谈心，交朋友，交朋友，谈恋爱，谈恋爱，麻烦，麻烦，知心，知心，老实，老实，拒绝，拒绝，感谢，感谢，冷暖，冷暖。